今天和大家一起学习的舞步叫搓步。搓步在我们广场鬼步舞里面用的非常的广泛。好，下面我们请开示范。好，下面我们做搓步的慢动作分解。右脚站立，左脚提起，跳。我们用支撑的右脚跳一下，左脚向左前方搓一步，然后呢，再用左脚收回，单脚收回，然后用自己的右脚向自己的右前方搓一步。好，接下去用右脚收回，左脚搓，再用左脚收回，右脚搓。好，下面我们接下来用口令的方式跳一遍：1打，2打，3打，4打，5打，6打，7打，8打。好，下面我们做搓步的慢动作分解，背面分解，自己的左脚向左前方搓一步。好，左脚收回，提起右脚，右脚向自己的右前方45度搓一步。好，下面我们把它连起来，用口令的方式跳一遍。收回来，1打，2打，3打，4打，5打，6打，7打，8打。好，以上是搓步的慢动作分解，请大家多多练习，熟能生巧。在练习过程中碰到什么难题，请你私信我，我会帮你一一解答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喜欢一步舞，请你关注我，我会做更多的视频和大家一起分享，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